SM 细胶雨刷胶条，给您最舒适的、安全的视野跟使用雨刷的感受。我们使用 SM 细胶雨刷胶条的时候，玻璃会形成泼水的护膜，雨滴只要滴在玻璃上，就会迅速的形成水珠，往下滑落，离开玻璃。那我们雨刷只要刷一下，玻璃立即呈现晶莹透亮，没有白雾，不会跳动，没有异音。持续刷动也是一样，玻璃不会跳动，没有白雾，没有任何的异音，只有机件的作动声音。看看使用 SM 细胶之后，我们玻璃的拨水是这么的流畅。这就是为何我们台湾这么多的车主爱用 SM 细胶雨刷胶条。一下就晶莹透亮。没有白雾。SM 细胶雨刷胶条，您最好的选择，晶莹透亮，给您最舒适安全的视野。玻璃只要有水珠，就会迅速的滑落，形成泼水护膜。全世界最好用的雨刷胶条。SM 细胶雨刷胶条，您用过了没？